上的星星参北斗啊，参北斗啊，生存之道一碗酒啊，说走咱就走啊。现在骑到横须贺这边的港口了，沿着这个东京湾，现在在往三浦岛、三浦美术馆这边去骑，然后这种沿着海边的感觉真的很爽，骑车而且车又很少，真的好爽啊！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。我现在到了这个大势山，拜拜。叮叮，你比个心。哎呀，手转不过来，疼手。可以合个影。谢谢亲爱的。不客气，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我生日快乐。啊，这个我会了。卡哈米达사랑하는우리사기야생일축하합니다那你预备是个大日子，我过生日。然后平时我记得每年过生日在奶奶家，奶奶都会给我包饺子。现在一个人在海外，只能自己动手了。今天我们两个人准备一起包饺子，然后烤啊烤啊，可以吧？这会儿他已经坐车过来了，然后我去车站接他。相互回应，光芒胜过夜晚繁星。我为你翻山越岭，却无心看风景。这包多好看啊！是我包的饺子的耳朵，感觉像个智障，语言障碍。你这包真的很好看。我还会另一种。那你再表现一个。哎，哦，是这样。啊、哦、啊、哦！我知道这种。啊、哦，我知道。哎，你这太谦虚了。哎呀，你这太谦虚了，真的，没见过你这么谦虚。这是另外一种饺子。叶子。嗯。先炒。老胡，老胡包的。这个每年过生日都得吃个饺子，一吃饺子吧，就是回家的感觉。因为每年过生日，哎，这今天自己泼了油辣椒，绝了！哎呀，真的是眼泪都快出来了。嗯，你这酱料找的不错，真的。嗯。啊。嗯。嗯。
在这个图书馆买电子书，这会儿得给你买了两张。